好了，进单了，进单，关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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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全部都关掉。干嘛？干嘛？怎么了？嘘，不要说话，主力会听到我们进单，主力会听到什么？会听到我们进单，手机会窃听，主力会听到我们进单。还好吧，不就是一张空单吗？叫你不要说了，嘘嘘，哦主力会听到，会知道你的点位。哦，来看看现在的单。哦，要止损了啦！我就是叫你刚才不要说，你看主力听到了，我要止损了啦！哦，每次都这样失败了哦。